我哋將會邀請秀明小學、創知中學校友會成員、高齡教工一齊踏上舞台，組成一個足足有80人嘅大合唱團隊。呢80位嘅表演者，正正代表住勞校走過80年嘅輝煌歲月，可以話係意義非凡。而喺呢個咁有歷史意義嘅時刻，又點少得帶領我哋不斷向前嘅領航員呢？現在有請勞校教育機構主席歐潤松女士、秀明小學校監卓愛華女士、創知中學校長黃晶容博士，以及秀明小學校長曾嘉文女士一齊踏上舞台，帶領師生同校友齊聲合唱我哋嘅校慶主題曲《花城百蝶》。讓我哋用最宏亮嘅歌聲、最團結嘅力量，將今日百蝶新火、逐夢真章嘅精神推向最頂峰。掌聲有請。晨曦透過窗，映照出青春面容，每一次歡笑，如花風中流轉，手上的溫度，伴我闖過難關，感激有着你共我，同渡每刻，花花隨風，輕輕舞動。歲月如歌，藏在心中的夢想。花雨回響，環扣萬千回憶。感恩你共我，讓長夜不再孤單。不懼前方，迎接每一道晨光，懷抱着信念，勇敢挑戰每一個明天。花瓣隨風，輕輕舞動，歲月輪轉，懷抱最好的時光。花雨回響，同在這好地方，因心裏愛，讓新火一再盛放。這片土地上翻開新的篇章，每一次逆境點亮成長的方向。你我的故事像花海流淌不息，初心不改，心中永存那道光。花瓣隨風，輕輕舞動，歲月如歌，和你並肩逐夢闖。80年間，越過每一個難